那是我的命，我的命。我比别人卡认真，我比别人卡笨。喂喂，阿弟啊，阿弟嘛看一下，阿弟就卡手无方便，啊，咱两个敢那亲兄弟生活斗阵，啊，这个工课你就叫我做就好，安尼你咧多强硬要求。我是想讲，我家己来就好啊。真正要扣，我无你扣啊，扣啊！你的个性就是安尼啦，讲袂听啊。哦，这个代志都我甲你斗三工就好啊。哎，来啦。哦，今仔今仔先卖卖啊啦。来。哦，好，对，我甲你讲啦。哦，我都去穿恁两个便当，咱两个通来食饭啦。哦，哎，兄弟啊，阿我哦。家你麻烦的代志，你想了安怎？当你刚拢在甲我麻烦遐济摆，我哪知你讲对将？无啦，我还是讲个，我惊迄个阿红的代志。免讲，那你迄个不孝囝、唔正囝、垃圾囝、太高囝吼，当作吼无生也罢啦，我唔答应。无啦，你唔是甲我讲？迄我的代志，就是你的代志，你嘛甲我，你嘛看什么款代志？你叫我做什么工课，我拢甲你答应。叫我假啥嘛拢会用的。讲叫我假做伊的老爸，但你嘛拜托的，你唔才真正伊的老爸。我这卖啦，你有我拜托的，你我干哪甲你拜托这件代志咯？哦，拜托呀！哎，你若听安尼讲话吼，拜托呀！你若吼，你若血收较无够长，可能还袂听你讲完就死啊！我做啊，叫车弄掉迄几个金弄掉伊。好啦，你都安尼讲阿妹。好，拜托你啦。我尽量。好。爸，哎呦！啊！你还搁伫遮啦？嗯。啊！我叫你做代志做袂啦。哎呦，紧的啦，人要来啊呢。哦，安尼哦。啊，物件咧？哦，有啦，伫遮啦。紧的啦，人约好时间要来啊。紧的。紧的啦。来，快，紧，收。来呀啦。哎。天虹。哎。汤汤，哎，这就恁家遐哦。哦，你今穿遮水来，哈哈哈！歹势啦，阮家哦，看起来安尼无介舒适吼，啊，你唔通气嫌呢？袂啦，啊，恁家生车你有甲我讲过啊，我袂气嫌啦。安尼吼，我甲你介绍者，好，来，袂歹呢，爸，爸。你叫你啦，哦，喂。哎，爸，哎，这位吼是我的女朋友，伊叫做糖糖啦。哦，糖糖，哎，糖糖，你好。哎，这阮爸啦。你好。阿伯，嗯，阿歹势吼，阿伯，阿你借问者，阿恁家是咧做啥物生意吼？哦，阮家在咧扣本。哎，无啦。修行李啊。修行李哦。阿妈足奇怪呢，阿恁家安尼歹人古下，太高乱了，是咧做啥物小生意哈？阿都捡一寡迄落咧当。啊，无啦，因为吼，即卖真流行，即卖咧做环保，有无？环保啊，人嘛爱体内环保啊吼，啊外口嘛咧环保，爱做环保。请问这位是？我这都。啊，无啦吧，这位吼，伊是咧阮咧附近遮的游民呐。啊吼，阿姨都，阮爸爸吼做人好啦，心肝善良。啊，伊那莹莹啊，
本来阮遮讨食的啦。哦，原来是安尼。爸爸，你有够搞啊！哦，有够搞。哎，庆鸿啊，恁爸爸安尼是对的啦。做善事吼，大家拢嘛爱做，参照阮老爸啦。爹爹吼，嘛捐了几千万在做善事呢。哦，真好真好。爸，啊，拄则毋是讲好啊？吼，啊，堂堂你是我女朋友，啊，头一摆来咱家，啊，你是不是有准备一下见面礼啊？见面礼。哦，对对对对对对。啊，这便当我头。毋是这啦。哎呦。哦哦，对对对对。哎呦哎呦。好，那啊。即卡即卡送你见面礼，即卡啊真水吼，啊即卡是啥？啊即都即卡都阮爸爸要送给你的见面礼啊！对对对，我们哎呦，啊即卡都即卡哦！哎，这是迄落，敢那迄落，对，太祖妈留落来，哎，传家之宝。哦，太祖妈留落来呢，哎，这阮倒是传家之宝呢，真记得咯。传家之宝呀，阿伯，阿你家己留的吼，阿爸把那传得好啊啦。哎，堂堂，你来安尼啦。哎，庆鸿啊，你嘛较拜托的吼，你嘛知影呢，我伫咧阮家。迄下骹手人吼，迄使用人费用吼，国外拢比迄大骹咧。你迄摕迄只细骹咧给我，是要创啥啦？啊，无啦，阮爸爸一个诚意嘛，一点点仔诚意要给你就好，你来收起来啊，吼。这，哎。卖安尼啦，卖来爸。你敢想？哈？好啊。恁家使用人真侪呢啦，阮家使用人嘛几年的兵啦。你是咧瞎掰啥？哦，大小姐都了不起哦，啊！嫌阮遮呐，拢歹当姑些，阮善食。我咧讲，我哪都无稀罕你这种，嘿，结甲一地啦。出去！爸，你莫安尼啦！哎呦，你，堂堂。恁老爸叫我出去呢。好啊，我就出去呀。恁当哈尼善食，哼！哎呦，性格阁哈尼歹啦，我嘛歹伫咧食啦，我来走。哎，堂堂，你听我讲啦，拜托拜，你听我讲啦。咱以后哦，若真正结婚了后，我嘛袂住伫遮，对不对？我嘛搬离开遮，咱去生活的所在阁较好啊。我了解啦，吼，我了解啦，你唔通安尼啦，不要生气。你也唔免伫遐咧瞎掰啦。我讲给你听，那吼，啥物咧阿爸，我是假的阿爸啦，真正阿爸伫遮啦，我真正听袂落啊啦。你讲啥？我讲啥？什么真正阿爸假阿爸？什么意思啊？我是哦，庆鸿因老爸拜托我来假做因老爸，安尼听无？你，我真正想袂到呢，恁家善巧做多少啊？竟然连阿爸的代志你都敢欺骗我？哦，想袂到，恁阿爸是一个乞脚乞手。那扣粪扫，那流浪汉呢？你这个骗子！哼！汤汤，把料好啦！汤汤，拢是你啦！拢是你啦！那不是讲好势？哈！我的前途拢给他乌有去啊！你知影无？你啥都要来害我！啊！这个结果无什么甜，你啥要来害我？你即摆想咧讲啥？你，你来拍我，我拍你拄好尔啦，我要甲你斩我死！啊！你目睭闭好紧，你看麦，这个是啥？好，我讲两句好无？啊！这是你的老爸呢，你今仔日为着荣华富贵啊，想要省几啊十年的奋斗，你安尼对迄查某囡仔人泼泼塌塌。甲恁老爸讲做啥物型？讲伊开脚破相，流浪汉，英英来阮家讨食。我真正想要甲你的心肝破出来，看你的心是乌的还是红的。我宁可不爱这款老爸啦，我就是不爱这款的老爸。我自细汉去好好读书，好好的老师、好好的同学，大家都甲我起笑，像我有一个。我这开脚破相坐到你的老爸，大家都看袂起我，你知影无？我一世人，我世人唔忙的荣华富贵，就是趁一阵啊，拢是伊啊！
落水甲收飞掉。你敢点名？你搁敢讲这个话？你敢知影伊敢自出世就爱安尼开脚配手？你敢知影？伊今日会安尼，拢是因为你造成的。你敢听好清楚？你做囡仔的时阵，有一届发烧到40几度，恁老爸为着要救你，骑脚踏车骑点外钟，要带你去病院看医生，结果去予卡车压着，后壁阁一台卡车搞过，伊两支脚才断去，才去予截肢。伊是为着你囝才变作安尼，你竟然对伊讲出这个话，你敢是人？啊！我宁可不爱有这款老爸，我决定了。我要离开这个家，我以后无要回来了。阿红，你甲叫啥？好处理啦，这种的吼，你根本都无应该甲饲大汉啦，分是也毋是亲生啊？等你一个，你即摆讲啥？你再讲一摆。我是安怎毋是亲生？啊？好啦，到这来我讲讲白的啦。阮两个较早伫咧炭坑咧上班，逐工嘛真快乐。阮哩就嘛拢好口好手啊。结果有一届，阮两个下班的时阵，经过迄落个沟仔边遐，听到一个红孩仔伫遐哀哀叫。阮一日看，哎呦，肥肥白白的一个囡仔。我讲咱甲送来孤儿院，拢嘛是你啦，你都唔肯，啊？结果啊，恁老爸唔甘着你。怎安尼，敢若是个菜头？安尼，甲你捏，甲你安尼捏，甲遮大汉，互你来反背伊，还看无起？安弟，兄弟啊，莫阁讲啊啦！莫讲，啊，这个人留咧世间话碎啦，好出去啦！无啦，迄是我的命，我的命。
看着爸爸为阮打拼赚钱，目睭辛苦挂在嘴边。